新闻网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杨定宏。今天非常荣幸哦，邀请我们高雄市消防局的大家长王志平王局长来跟我们聊一下，就是我们智慧消防这一块的领域哈。那今天非常非常开心邀请到王局长来跟我们聊一下。好，谢谢主持人港湾新闻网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哈。那刚刚主持人特别提到智慧消防这个区块哈。那有关智慧消防的运用是未来的趋势的哈，那也是我们目前的重点工作哈。那不与时俱进哈，就是退步哈。所以我们在110年开始啊，也推行了救急救难一站通的这个计划，就是中央针对紧急救护工作资讯化的一个专案。那我们高雄市消防局也参加比赛哈，获得卓越团体奖的一个殊荣哈。那这个计划要分4个年度来执行哈。那最主要就是它要建立紧急救护管理系统，好，还有救灾指挥的派遣系统，以及大量伤病患的救护管理系统，还有医师指导的一些资讯系统等等。然后将这些系统里面的这些资料就运用电子资讯的一个智慧功能，好。那连接消防端跟医院端哈，那及时说做。打岔，这个就是在救护上配备用平板电脑，然后用影像来显示这些资讯，对，我们现简在单都的是是这样对，啊。我们现在资讯化，其实同仁出勤都会都有准备一份这个平板，里面都有一些的这些资讯，资料资讯，对，所以运用这些技术哈，那把消防端跟医院端的这些资讯都可以做及时的整合、交换跟分享哈，那就可以争取这个病患到院的一个医疗救治成效，那就可以提升整个急救的成功率，这相当重要。那运用在智慧消防，这不只是救护了哈，也运用在我们的一些车辆通行的这些系统上面哈。所以有一个计划，第一个就是中央示范的一个计划哈。就是在我们中华五路的这个路段，有透过这个消防车救护车上都会先配置这个车载机，好，然后它在路口会设一些侦测的设备，好，然后就会将我们的这个车辆的位置、速度、方向，好，这个传递给这些侦测的设备，然后运用这些高级的电脑来计算，好。所以就可以进行灯号的一个控制，所以对，所以我们这个车辆这个经过这些路口的时候，那个车上，上就会做转换，对，这个车载机也会显示这个左右来车方向的左右方向的来车哈，那也会有提醒这个看板，好，注意这个用户人哈，要紧急避让这紧急。车辆要先行通过，好，这个都有。另外，第一个专案是我们市政府交通局跟我们消防局的一个合作案哈，是选在这个凤山的凤林路，也有4个路口哈，在示范哈，那就是它是也是像刚刚那个主持人所提到的哈，就是建立紧急车辆优先通行的号志系统哈，所以也是一样用这些智慧科技哈，然后在车辆到达路口时候，它就是提早侦测，然后就会转换成绿灯，好，让这个车辆能够优先通行，好，可以顺利的行驶。那这个系统，我们就是初步统计分析之后，它大概可以节省28%的时间，应该是算成效不错，好，那而且更加安全，好，就不会再发生这个我们凤翔分队车祸的意外哈，因为在路口发生重大的车祸，也是因为灯号，然后驾驶人反应不及哈，所以有这个系统来辅助的话，日后我们出勤会更加的安全哈。那这个技术如果日后更加成熟之后，它可以广泛运用在我们这个市区的一个主要路口啊，或者说全面铺设当然是最好，因为这个费用确实也不低了哈，所以要推广到全市那么多路口，大小路口，那可能还要一段时间的一个规划设置哈。好。
这个以上跟大家做报告了哈，所以这个日后啊，这些智慧消防更加的进步之后，相信在整个出勤嘛，整个救灾这个会更加的安全啊，更加的快速哈。那另外在这个智慧消防有关装备器材这个区块也相当重要哈，所以其实这两年我们也陆续增加了很多这些新的设备装备器材，也都有实物运用在这个灾害现场，成效都很好。那第一个要跟大家报告的是大家最好奇的就是消防机器人，好，这个我们目前已经有采购四台消防机器人，是都配发在这个有工业区这些石化或者科技工厂的这些区域，好，那这个也有很多的一个实物哈，包括这个运用在我们七月有发生硕美队的一个出逃火警，那在九月屏东的这些工厂爆炸火警，我们也都支援这四部机器人到场去协助救灾，成效相当好，主要它是能够降低我们消防同仁的一个风险，是哈，因为这些工厂经常都有一些易燃物、易爆物哈，所以人员如果这个安全距离没有抓好的话，就容易发生意外，所以有这个机器人的话，就可以大大降低我们消防同仁在救灾时的一个风险啊。这个，所以这个机器人可以说是我们这两年采购相当新颖，也相当实用有效的一个智慧科技装备器材。好，那其实我们也有在做研发。好，我们高雄市新一代的机器人，好，它大概长约132公分，好，宽99公分，相当的轻巧，而且好操作哈。它可以爬坡，好，爬大概35度的这个阶梯，然后它的涉水量，好，从以前这个每分钟2400公升，那现在已经研发增进到这个每分钟可以出水4800公升，好，提升一倍。对，它的有效距离也可以从80公尺提升60公尺提升到80公尺，所以真的是发挥很大的功能。好，那还有我们也更精进，跟厂商一直在做研究，好，也首创这个消防机器人具备 IoT， 就是一个智慧联网。好，我们透过这个机器人前面有一个监控器，好，它可以随着这个鸟子在移动的时候，也可以进行拍摄，好，所以它改变拍摄的方向，那把远端这些资讯影像，好，这个传递立即传送回来，所以也可以多点接收，比如说这个操作人员也可以及时看到它的画面，但是也可以透过 APP， 这个指挥官虽然不是在旁边，也可以透过 APP 也可以接收，也可以监看，那119警务中心也可以同步监看，所以这样的一个IoT 智慧联网，好，就可以有利现场搜救，还有后端119中心的一个监控，指挥官可以做这个决策判断，那也可以作为后续的追踪跟调查，那也可以提供未来我们做一些这个实务的一个教学训练的用途，是。那当然还有很多啦哈，那我也一定跟大家做报告介绍，大家对这个智慧消防科技的装备器材比较感兴趣。那另外一个就是大家应该也很熟悉，但是大家都不晓得我们运用在救灾，那就是无人机，是，所以大家看到灯会可能都有很多无人机的这个表演都很精彩，好，那真正运用在救灾现在已经实现了，是，好，所以我们现在有31部的无人机，都已经配发在各单位在使用了哈。那我们也进行了飞手的一个培训计划，从109年就开始，哦，也定期办理这个训练，还有考照专班，所以我们也有58位同仁已经通过考试，总共取得大概95张的一个专业证照。
那这个无人机它其实也可以广泛运用到很多的在现场哈，最典型的，好，最典型就是今年我们大概四月，在大家应该记忆犹新了哈，在内门，好，内门就发生这个大面积的一个山林野火，山林火灾，那个山林啊、火警，总共啊、燃烧的范围是大概800公顷，哦，可以说是一望无际，八百公顷是一望无际，而且这个是山上。它的山上的地形地部都是弯曲的，而且高低不平，所以其实你看不到火点，你这指挥站的话可能在平地，但是那个火势都在山上，那就是会靠这个无人机，也是拍摄影像传输回来，让这个指挥官做决策的，那当然还有很多了，包括一些工厂的火警我们也运用上，包括硕美被我们刚也提到的，还有屏东这些工厂火警我们也都有派上场，那包括一些还有山难救助的，还有一些就是救溺案件，海上的，海上搜寻救溺失踪的，这个都会应用到这个无人机这些功能，所以我们这些非常现代有用的这些装备器材，我们都会持续编列精配，来采购，提供给我们第一线。我们希望同仁最精良的、最科技的一个装备，让他们能够不仅提升自己的安全，也能够提升整个救灾的一个功效，这个特别跟大家做报告。是。好，那今天非常高兴啊，这个局长百忙之中来跟我们分享这个我们智慧消防的这个区块这个领域哈。那下一集的话，我们再请局长来跟我们聊一下国际特搜的这个区块。好，谢谢大家，谢谢观众。